搞金，做我女朋友。你让我做我就做，那我不是很没面子？我才不管，牵了我的手就是我的狗，亲了我的嘴，就是我的鬼。谁呀？做你朋友？想跑没门儿！我跟你说，错过了这个村儿，后边全是我的店。不要问我为什么，因为我就是个连锁店，全国包邮，一件代发，了解一下吗，兄弟？了解一下。现在干走我了是吧？进啥了？进石子儿啊。进石子为什么要把它抠出来呢？废话，不然硌脚啊。那你脑子已经进屎了，你怎么不把屎抠出来？啊！啊！你怎么？好臭啊！你有病吧？终于下班了，这是一天之中唯一一件比吃东西还开心的事情，是吧？问你呢，干嘛不说话呢？不理我是吧？哎，你别那么转，我跟你说，你确定不理我？我告诉你，今天的我你爱搭不理，明天的我还来找你。咦，你好拽哦，我好喜欢你哦，你好拽哦。人家的情侣天天都黏在一起，跟连体婴儿一样。再看看我们俩，手都不牵，走路都不愿意并排走，像兄弟似的，还要勾肩搭背。咱俩当兄弟处多好是吧？我跟你说，那些秀恩爱的都是废物。你好，当废物可以在这里排队吗？回家呀。有件事我想跟你说，就是曾经也非常喜欢过一个女孩子，但是她让我对爱情特别的失望。在没有遇到你之前，我可能还是那个唯唯诺诺的方面。我都不知道你要说啥。其实翻译成普通话吧，就是今天早上起来，我爸问我要吃点啥，我就随便喝点粥就行。完了，他问我说几点上班，我说八点。你能做我女朋友吗？然后我出门我就打了个车。打了个车，然后完事那个车上人特别多，完事我都挤不上去。我说能。拉钩，拉什么钩喽？快点走啦！来嘞！现在女孩子吧是真难伺候，一天天的到晚净生气。你问她吧，生啥气？她也不告诉你。你生什么气啊？我生什么气？你不知道吗？你不说我哪知道你生什么气？你这一天的。你给我站那儿！头发乱糟糟的，那不这样子，你躺着，然后我给你卸妆，给你洗头，好吧？啊，哦，那你等一下。慢慢学着小心，脚步变得很轻，怕又吵醒了。那是必须的。你总是从我眼睛看你。微笑的神情，看我发的神经，不知道情绪怎么换算，一转眼就从阳台躲到书房。我们俩带着这么准备，为什么出来？这是我的车钥匙，啊，这是我半年前买了一套房子给了你，啊，这是我这些年的积蓄都在这张卡里，这是财产分配书，这是婚后保证书，现在呢只要你摁上手印就可以了。我把我所有的一切，我的所有全部都归你，你能归我。错了，你别这样。每一次都是你错了，你让开啊！我不让，你能不能不要每次一吵架你都要离家出走的？你让不让？不让！我再问一遍。不让！你让不让啊？好，不让。今天你别睡觉，你一睡着我就走。
偏偏秉烛夜游，午夜星辰似奔走之友，爱你每个结痂伤口酿成的陈年烈酒。此时已莺飞草长，爱的人正在路上，我知他风雨兼程途今日暮暮上，穿越人海只为与你相拥。你试过给男朋友的兄弟夹菜吗？老婆，我出去一趟啊。你要去哪儿？你要去哪儿？别问，我把你叫回去看看。我爱上轰轰烈烈去疯狂。我跟你说，太好用了，我的天！老板，先来十罐青岛国潮罐啤酒。好的。一天喝多少，怎么喝得完？哎呀，我跟你说，这个青岛国潮罐啤酒啊，是低温慢酿，好喝不上头，喝完第二天一点都不会头疼。快点，快点，来来来来。干杯。快点。不是老婆，你听我狡辩，不是你听我解释。我要说，我接了个陪喝酒的那家女性。你觉得我觉得你回家。等，男朋友在别人面前 vs 在我面前。方木呢？啊，好，那么凶啊，在我面前。吃的那天只有下课铃，已经约好在操场等你。夏天真的是冷得可以带你去吃草莓冰淇淋。挑战睡觉的时候叫其他女孩子的名字，看看晶晶有什么反应。敢忘吃饭？嗯，来，吃。嗯，辛苦了，老 baby。What？ 老 baby 是谁？行。你管谁叫老 baby 呢？从来不管我叫 baby， 更何况老 baby。那个女人是谁？好啊，我看看到底是哪个女的敢对我老吴。手机给你，自己给我找出来，别逼我打你。就要给他打电话呀？赶紧打！你确定就要打呀？打！你就是老 baby 啊？今天啊。有人。挂完电话后，老 baby 是我爸叫我妈的小名。走女友的路，让女友无路可走。呀，老婆回来了，呀爸爸，要把门关上，呀爸爸。鞋换完再抱你啊。不要，要先看呀爸爸。鞋换完了再抱。鞋子比我重要，哼。你走开，不要碰我。有毛病，有毛病，有毛病。我错了。教育男友的正确方式。不是，对不起，我错了。手抱。你要干嘛？你要上来呀、啊？你别动我！忍不住我生气了。不了。道歉。对不起。没有撤退可言。让你惹我生气。你看这个好看吗，老公？你刚叫啥？你再叫一遍，再叫一遍，我都给你买。买买，你要吃串串啊？要吃串串是不是？喊我喊我，快点，老公快点喊我。买，想不想要？想不想要？想要叫老公，叫老公我就给你买。老公，买。我要背，我要背，我要背。哎呀，不背不想背。老公老公老公，上来上来，快上马，爱妃。当我在女朋友家找到靠山后。狗腿子本腿，哎，臭的呀！我决定了，我要做阿姨的腿毛。